为了让灵儿顺利生产，除了等待凤凰蛋孵化躯壳之外，另外还需要火麒麟角。于是来到了大理城，阿努想去见他的老部白苗族，我们便趁机前往麒麟洞，想找机会溜进去。我们来到麒麟洞口，发现只有一个卫兵在守门，另一个卫兵还在等族长会议结束。我们便骗这个卫兵说，我们看到他的同伴已经回来了，但是不知道去哪，一定是偷懒去了。以少主的身份命令他去找同伴，我们便可以借机溜进麒麟洞了。我们来到麒麟洞的最深处，发现麒麟正睡得香甜，一点也不像传说中的勇猛。阿努直接拔他的胡须，叫他起床。麒麟老人被火灵珠卡住了喉咙，莫名其妙被我们胖揍了一顿吐出来。麒麟老人是白苗族的守护兽，听到我们来求麒麟角当安胎药，马上说这是偏方。如果是人类吃了凤凰蛋壳跟麒麟角，可能会直接生出蛋来。灵兽圣药凡人无法销售，除非不是人类。再跟麒麟老人说明要救的妻子乃是女娲族，外形半蛇半人。麒麟老人听了，马上询问年纪，得知是16岁后，马上拔掉头上的角给我们。还好过几年角就会重新长出来。千年以来已经做过很多次同样的事情了。最近一次是37年前灵儿外婆生巫后的时候也是这样。原来女娲族的未成年少蛇就色色，会失去化为人形的能力。麒麟老人跟巫后一家的祖先有交情，只要发生这种色色的事情，就会来找他拔角。麒麟角加凤凰蛋壳可以帮助未成年就色色的少女提早脱胎换骨，恢复灵力。在离开前，麒麟老人叮咛我们要去女娲神殿一趟。来到女娲神殿，阿奴诚心的向女娲娘娘祈求白苗族早日脱离苦海，并且邀请我们一起参拜女娲娘娘。在白苗族心中的信仰，女娲娘娘是创造人类的大地之母，她对人类充满慈爱，只要诚心祈祷，她就会听到。入境随俗，跪在女娲娘娘的石像前，祈祷灵儿母子平安，长命百岁。突然间发现女娲娘娘石像面容居然跟灵儿长得一模一样，而且还听到有人在呼唤，于是好奇的上前去，伸手触摸石像。在黑暗中，巫后娘娘显灵，以丈母娘的身份确认过对灵儿的真心之后，使用回魂仙梦要把我们送回10年前，去做一件本来就该做的事情。恳请各位大侠帮忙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感激不尽。回到10年前，刚好看到姥姥姜氏以及萝莉灵儿正被拜月教主的手下追杀。此时巫王已经被拜月教主洗脑，只要跟巫后有关系的一律格杀，除了关了自己的老婆巫后，连自己的公主女儿都不肯放过。在帮姥姥跟灵儿击退拜月教主的追兵后，姥姥跟我们说这里是黑苗族的南少城，我们穿着汉人服装又杀了3个士兵，有点危险，但他要带着公主先离开，然后就坐上我们的老熟人金翅凤凰都儿，准备逃去仙灵岛水月宫。因为追兵太多，所以就扒了黑苗族士兵的衣服，乔装准备混进南少城。刚好拜月教主要集合所有的黑苗族士兵，就搭着黑苗族便团去南少城探听情报。
一到南邵，便发现洪水已经泛滥成灾，几乎所有的民宅都淹没在洪水里。士兵们讨论着洪水灾难是巫后策划的，拜月教主揭穿了巫后是蛇女的真相。传说蛇女出现的地方就会带来灾难，只要巫后一死，洪水就会退了。现在拜月教主召集所有人到王宫，应该是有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，那我们就赶快去王宫看看吧。一到王宫门口，拜月教主正在鼓动士兵造反。拜月教主说，洪水泛滥的原因是因为蛇妖女。若是巫王贪图美色，不处死巫后，黑苗族将会灭亡。而且先祖亡灵的愤怒无法平息，黑苗族将会面临更大的灾难。拜月教主要士兵们支持他杀妖孽，阻止与巫后有关所有的臣民。而拜月教主正是残忍的下令，小孩、女人都不能放过。到了牢房门口，谎称是巫王的命令要传话给巫后娘娘，士兵也是轻松就放行了。终于在牢房深处见到了巫后娘娘，告诉她外面有很多人想要逼迫巫王杀了她，劝她赶快逃出去保命。但巫后却坚持要留在这里，她说要证明自己不是亡国妖女，她觉得自己的性命可以用来换取国家的和平，也是值得的。巫后说她只希望女儿能够平安无事。我们告诉她我们在城外遇到了一群士兵，正在追杀一个老妇人跟公主，如果不是我们及时出手帮忙，就没有机会骑着凤凰逃走。但是巫王现在禁止巫后使用法术，把她的天蛇杖锁在王宫的地下宫殿，只要能取回天蛇杖，法力就会恢复，牢房就困不住她。负责守护宫殿的是十长老，只要跟他说是青儿让我们来摘一朵莲花的，就可以通过了。在地下宫殿深处找到十长老，跟他说是青儿让我来摘一朵莲花的，就可以进去取回巫后的天蛇杖了。拿回天蛇杖后，巫后终于恢复了法力。我们问巫后，就算经历了这些事情，是否还爱着巫王？巫后则回答，还是像当初一样爱着巫王。不管巫王对巫后母女做了什么，终究给她8年快乐幸福的日子。我们则认为巫王不会这么绝情，应该都是拜月教主在背后搞鬼，要找机会揭穿他的阴谋，让巫后一家团聚。正准备逃离牢房的时候，却遇到了拜月教主和巫王。巫王对巫后说，外面的人都说他是妖怪，不是人类。巫后身为半蛇的存在，只能苦苦辩解自己的忠诚，也坚称自己从未想过伤害巫王。拜月教主却不听他解释，说事实胜于一切，要用法术逼迫巫后显出他的真面目。巫王则是转过身要拜月动手。巫后现出蛇身之后，知道我们打不赢拜月教主，就带着我们往身后的水池掉下去。在水里，拜月教主终于现出他的真面目。原来拜月教主一直偷偷在培养水魔兽，而南邵的洪水灾害就是拜月教主培养水魔兽引起的。而全族的人被洗脑，认为是巫后兴风作浪，没有人会相信蛇妖的话。现在拜月要动手灭口了。虽然打赢水魔兽，但水魔兽在水里会无限复活，所以现在只能逃走了。终于逃到无路可逃，巫后请我们日后遇到公主能代为好好照顾，就施法把我们传送到地面，准备独自迎战水魔兽。水魔兽被石化封印，巫后则耗尽灵力变成石像，随着洪水漂流回大理，被白苗族带回供奉。今天故事就到这边，漏漏打击，我们下周见。